好的，三鶯戍地区的民众要注意了，由于板新水厂要来进行设备的定期检验，这个星期五到星期天会暂停供水，那么停水的期间最长长达了39个小时，要提醒民众储水备用。因为板新水厂办理年度高压、特高压电气设备定期检验，所以从10月18号凌晨4点开始，一直到10月19号的凌晨2点，将暂停供水。另外，办理莺歌区中正二路管线修复工程，所以莺歌的部分地区是从10月17号上午9点开始，一直到10月19号凌晨为止，共计停水39小时。103年度板新厂的高压、特高压的一个电气检验工程。那这个是例行性年度的一个每年年底都要办的一个工程。那为了减少对民众的一个用水的影响，所以在这一次的工程期间，我们特别也安排了莺歌区中正二路的一个1100的一个管线修复工程，也在这个时候同时来办理。另外，三峡区大学路的一个管线替换工程也在这个时候同时来进行。此外，在板新厂厂内，三期的一个快滤池清水阀的更新工程也在这个时候进行。另外，在三峡区大同桥有一个400的一个管线覆挂工程，也同时等于有5个工程同时在进行，以减少对民众的一个影响程度。停水期间，民众若有用水需求，可以请自来水公司派供水车来送水。中嘉新北新闻新庄采访报道。